从小鸟出生的那一刻起，它就对飞翔的世界充满了好奇和向往。它观察着其他鸟在天空中自由翱翔，梦想着有一天也能展翅高飞。然而，小鸟并不知道如何飞行。它来到了一片茂密的森林，希望能找到一位导师来教它飞行的技巧。在森林的深处，小鸟遇到了一只智慧的老鹰。老鹰看到小鸟满怀渴望的眼神，决定帮助它实现飞行的梦想。老鹰告诉小鸟，飞行需要勇气和毅力，而最重要的是相信自己。于是，小鸟开始了它的冒险之旅。第一步是学会跳跃，老鹰教它如何运用双脚力量，用力跳起。小鸟不断练习，尽管跳的时候摔了好几跤，但它并没有放弃，坚信只要努力就能成功。接着，小鸟学习了如何在地面上扑腾翅膀。老鹰告诉它要保持平衡和节奏，要有规律地扇动翅膀。小鸟反复练习，不断调整姿势和力量，慢慢地掌握了扑腾翅膀的技巧。时间一天天过去，小鸟逐渐掌握了基本的飞行技巧，但它知道自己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它需要面对更大的挑战，如何在空中保持平衡，掌握风向和速度等等。小鸟和老鹰一起飞到了山脉的顶峰，从这里，小鸟可以俯瞰整个森林，感受到远方风的呼唤。老鹰告诉小鸟，现在是时候展示真正的飞行了。小鸟迎接了这个挑战，它迈开步伐，奋力扑腾翅膀，向前奔跑。随着越来越快的速度，小鸟勇敢地跳起，翅膀努力地挥动着。它不断调整姿势和翅膀的力量，感受到空气的流动和对身体的压力。小鸟像一片轻盈的叶子，在空中飘荡着，仿佛自己已经成为一只真正的飞鸟。它迈出的每一步都是一次冒险，每一次飞行都是一次勇敢。小鸟在空中自由地舞动着，欢快的歌声充满了整个森林。小鸟的冒险之旅并没有止步于此，它越飞越高，探索着更远的天空。在它的飞行中，它结识了其他鸟儿，学习了不同的飞行技巧和航行知识。随着时间的推移，小鸟成为了一位经验丰富的飞行家。它不仅仅是在空中自由翱翔，还用自己的故事和经历鼓励和激励其他小鸟们去追逐属于自己的梦想。小鸟的冒险之旅成为了传说，传颂在整个森林中。其他小鸟们也纷纷踏上了学习飞行的旅程，相信只要勇敢尝试，它们也能够在蓝天中翱翔。在小鸟的心中，它知道飞翔并不仅仅是自由自在的感觉，更是一种勇敢追求梦想的象征。他明白，只要有勇气和毅力，每个生命都能够超越自己的极限，展翅高飞。小鸟继续在蔚蓝的天空中舞动，它的故事和勇气激励着每个人，让每个人相信自己也能够在生命的旅程中追寻属于自己的冒险之旅。Regenerate Response